I have 5. 3条内裤，完。我给没有在美国待过的人讲一下，为什么这个女人说我只有5件 T 恤3条内裤是一件令人崩溃的事情呢？因为这说明她已经无法维持一个基本的体面了。就是有人说这有什么关系吗？我告诉你，这里面关系可大了。我跟你们说一下，在欧美的社会里面，体臭是一种非常常见的情况。白人、黑人、拉丁人，就除开亚裔以外，在美国这个环境，几乎是人人都有体臭。我说过的，白人的体臭就像死尸一样。有人说那和干净衣服有什么关系呢？关系非常大。他的换洗衣服不够，很多工作单位不要他，你懂我什么意思吗？就是美国人一旦进入那种打多份零工，中途无法去换衣服的情况，很多工作单位是不要他的。就是他们白人那种体臭味大到，如果你不能时常保证你的身上有干净的衣服和内裤，你到工作单位人家会直接清退你，味道实在是太刺鼻了。有人说天天换，不是的。如果你每天要打多份零工，你每打1份工以后都要换，尤其是多数零工都是体力活，你要用大量的除臭剂，新鲜的就是新换洗的衣物。他这种生活状态，5件衬衫和3条内裤是一定不够的，懂吗？他还是个跑滴滴的人，他一般跑外卖的人他也跑滴滴，他都跑。就是你要是想拿到小费，不被客人投诉客服，不吊销你的那个许可，你几乎是每过5-6个小时你就要换一遍衣服，你能懂我的意思吗？在美国，如果你不能维持这种基本的没有体味的生理性征的话，很多体面的工作就直接离你而去。体味很淡的中国人是完全无法理解的，你知道吧？尤其是美国还需要体面，他太需要体面了。就是他从生理意义上不能维持干净，到那个场合里你会被熏死的。有人说为什么他们体味那么大，我只能用人种比较劣等来跟你形容，就是死尸一样的味道。就是如果有一个人身上不干净，有汗，内衣内裤没有经常换，你闻到那个味道你会被熏死过去的。我告诉你，多美的妞也不行。我就这么说，我和我前女友在一块的时候，没有一天不是被熏醒的。知道什么叫熏醒吗？就是大家洗完就是上床的时候还洗完澡很干净，第二天早上出一身汗，被子里那个味道，你就和你抱着一具尸体睡了一宿也差不多，非常的恐怖。我在讲和美国女人约会那一期我也讲过了，你遇到一个美国女人的第一次约会的时候，你一定要忍住。为什么？她身上浓烈的体味和香水混合在一起的味道，你千万不能捂鼻子，懂吗？就是那个味道，一般的中国人第一次闻到都会捂鼻子，知道吗？神他妈白天抱高的，白天拼高达，晚上抱着高达味儿的妞可还行。有味儿大，戊戌多言，是有时候是狐臭嘛？对，狐臭。就是他这个状态已经是，就是我只有5件 T 恤3条内裤，尤其是他为什么要强调内裤？就是白种人那个体味儿，尤其是他们那个内衣内裤的味道，哎呦我操，哇，就是哇，太他妈精彩了，这真的。感谢似水多年老哥打赏，是类似狐臭味还是洋山味？同时有啊，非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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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恐怖。有人说有救吗？没救。我曾经想尝试拯救来着，发现拯救不了，懂吗？就是洗澡也不行，就是只有一种方法，就是花大价钱做手术把汗腺摘了，就只能做手术。有人说狐臭可以做手术，那手术不便宜的。有人说那有钱人呢？是这样，你在美国你会绝望的发现，就是穷人身上是廉价的香水，劣质的香水味儿，有钱人身上是高档的香水味儿。他们永远是香水味混合着体味，有钱也这样，没钱也这样，懂我意思不？就你懂我意思吧？有时候切了有副作用，切了确实有副作用，懂吧？就是穷姑娘是劣质香水，有钱姑娘是高档香水，不管是什么姑娘都是香水。有时候阿姨为什么没有？因为阿姨做过手术，阿姨很香，是因为阿姨把汗腺都去了，知道吗？富婆还是不一样的，懂吗？有时候白人黑人谁味儿大？如果味道有一个评分体系的话，白人95分，黑人97、8分。